现实世界太纷杂，不如让我们换个世界看看。你好，朋友，我是幻视领航员阿 So，跟我前往今天的目的地——幻体续命游戏。今天要看的世界存在死而复生的可能。当腰缠万贯者发现自己时日无多，唯一的选择就是进入涅槃仪，重返青年时代，人生得以重来。可残酷的时间还是留下了痕迹，唯有努力探寻生命的终极意义。纸醉金迷的纽约城是无数人挥洒青春的竞技场，可对凝视中央公园的达米安·赫尔而言，这座城市已经光彩不再。纵使家财万贯，只剩半年寿命，又有何用呢？赫尔最近很是疲惫。作为曾经叱咤风云的地产大亨，虽然总有年轻人阿谀奉承，可赫尔明白，这位年轻的企业家已在背后庆祝自己身患癌症，这样才能吞下其突出的市场。好在老朋友马丁不会坐视不管。做不成生意的企业家恼羞成怒，终于说出真心话。可除了苦笑一番，赫尔也没有别的办法。与老友告别的赫尔明白，自己和马丁见一面少一面，临近生命尾声，豪车大厦都是身外之物，赫尔唯一的亲人也不愿接他的电话。可正当赫尔失落时，他却发现了一张名片，这家名为凤凰生命的神秘机构似乎能够逆天改命。赫尔连忙登门拜访，终于了解到了涅槃计划。机构创办人奥尔博士会专门选中一些对社会有贡献的人来提供生命延续服务。赫尔不光很富有，没有他几十年来的付出，纽约不会有今天的面貌。博士精通克隆和神经移植技术，实验室里培育的新身体即将让赫尔焕发第二春，基因工程技术必将在未来大放异彩。如果赫尔能成为他们的客户，博士保证物超所值。离开凤凰生命的赫尔内心久久不能平复，正如博士所说，他创建了一个商业帝国，金碧辉煌，俯瞰众生，可到头来没有什么是不朽的。如果想要弥补那些缺失的人生，就只有延续生命，再来一次。但赫尔依旧没有拿定主意，他犹豫再三，还是赶来看望爱女克莱尔。赫尔年轻时忙于工作，爱人去世后也很少陪伴女儿，几年未见了，赫尔依旧不赞同女儿的志愿服务工作，但克莱尔也不想要父亲的资助。赫尔最想要的东西是金钱买不到的。退而求其次的他，还是回到了涅槃计划。该项计划由詹森教授最早提出，可直到其去世都未能得到关注。赫尔明白自己必须抓紧时间，否则他就会像教授一样，在心愿了却前撒手人寰。迟早有一天，急救车无法抢走死神手中的赫尔。富翁看着此生最珍视的宝贝，拨通了奥尔博士的电话，一场告别大戏就此拉开帷幕。赫尔决定将转生地选在新奥尔良，假死需要见证人，赫尔只能喊来马丁。眼前的咖啡是博士选好的，富翁不知道马丁失去幼子时心情如何，很遗憾，他今天又要失去最好的朋友。赫尔将咖啡一饮而下，转眼便倒在了地上。救护车待命已久，车上全是博士安排的人，在进入新身体前必须移除体内的所有金属物件，看来赫尔已经准备好了。博士当即下令手术开始，两台涅槃仪准备就位，机器瞬间高速旋转起来，赫尔的大脑开始发生变化。当仪器停下时，赫尔才被抬出，检测手术结果只需一个问题。没错，地产大亨达米安·赫尔已经重获新生了，他进入了另一副身体，回到青年状态。那个富翁已经离去，奥尔博士将对客户展开培训，以便其快速掌握新身体，并保证他和机构不会暴露秘密。赫尔有时能看到奇怪画面，这是正常的副作用。富翁的死讯已被公布，出于保密，赫尔不能再接触先前相识的人，必须开始新生活。不得不说，这2亿5000万美元还是花得很值，赫尔可以回归社会了。不过考虑到客户的意识还在习惯新的神经结构，博士会定期发放药品，保证赫尔正常生活。赫尔不断确认自己的新身份，并加强身体锻炼，转眼便到了离开的日子。博士也为客户带来了本周药品，他向赫尔保证只需再过几个月就能恢复正常了。出于机构安全，只能由他联系赫尔，客户不能知道博士在哪。来到新家的赫尔并未多想，他依旧是一个富豪，只是取得了新身份，并且变成了一位年轻人。他已经多年没打过篮球，是该让年轻人见识一下。虽然开头并不顺利，但赫尔还是凭借强壮的身体在球场大显身手。他平时不忘吃药，
所以精神还算稳定。本地小伙安东十分欣赏这位新邻居，未尽地主之谊，他决定带赫尔潇洒一番。赫尔并不排斥这位戴着项链的小伙。夜幕降临，赫尔如约来到酒吧街，他从旁人的目光里察觉到自己的打扮有些老派，收拾一新的他非常高兴。安东还找来了女伴，赫尔已经等不及要找回年轻的感觉，他已经50年没有度过这样的夜晚，新生活令他满意。博士已按时供药，香车美女，球场竞技，闲暇时还能结伴出游，赫尔似乎已经没有任何遗憾，可日子一长，他也逐渐疲惫。赫尔还是常常追忆过往，思念自己在乎的人，可他唯一能做的就只是拨通一个电话。更令其始料未及的是，哪怕有一天没吃药，他也会遭遇许多记忆闪回。军旅生涯，一对母女和奇怪的水塔，赫尔在挣扎中惊醒，发现大事不妙。他将怪象一一禀告博士，但对方只是轻描淡写地表示，那些情景就像做梦。可能你曾见过一个奇怪的水塔，可能你曾看过一部战争电影，又或者你曾结识过一个拉丁女人。可赫尔明明记得自己没有和博士提过女人长什么样子，博士没有正面回答，只是建议客户外出散心。赫尔一边收拾行李，一边寻找脑海中的画面，布莱顿小镇成了他的下个目的地。出发前，赫尔还悼念了自己，他挖出先前准备的密盒，并坐上博士安排的车。可到达机场后，他却突然改签机票，布莱顿小镇和幻象如出一辙，连远处的水塔都别无二致。赫尔朝着真相进发，走进一间无人的房子，不知为何，这里的一切都似曾相识。梦中的女人确实存在，医院寄来的账单信息量巨大，而镜子上的合影更解开了所有谜团。赫尔得到的身体原本属于一位家庭美满的老兵，博士果然隐瞒着什么。可背后的上堂声打断了赫尔的思绪，事实已经很明显了，这位名叫曼蒂的女人绝对想不到自己被宣告死亡的丈夫竟然再次回到了家。可门外的不速之客让赫尔明白，现在不是解释的时候。博士想必已经拿定主意，准备掩盖这场疏漏。赫尔提枪开门，果然是博士的人，可他还是低估了事情的严重性。缓缓走来的安东更是让赫尔大梦初醒，原来自己一直都被监视，博士也一直在骗他。安东见状只好解释，老兵被机构找到时已经签署了谅解协议，献出身体换来的钱足以治好其女儿安娜的重病。赫尔的愤怒可以理解，但这里不存在黑幕，正是他缴纳的费用让曼蒂和安娜活到今天。可赫尔根本无法接受这套说辞，他想延续生命，不该让别人交出身体。博士明明声称躯体都是实验室培育的，谁知他还隐瞒了什么。不仅如此，安东此次前来还要除掉曼蒂，除掉所有意识到复生人存在的旁观者。赫尔自知不能硬碰硬，随即去洗手间吃药。安东一行人已经开始行动，打手也在监视他，可赫尔并不打算束手就擒。他发现体内复苏了一股力量，看来老兵残余的战斗意识已经被回忆点燃。察觉异样的安东前来质问，却发现赫尔的想法准得出奇，还好打手们都穿了防弹衣。安东决定派人包抄迂回行动，他终归不是值得信任的家伙。好在赫尔已经战力大增，安东还是太天真了，以为自己能够摆平，恼羞成怒的他下令连人带屋通通烧毁。可赫尔回身只是为了救曼蒂，曼蒂下士已经为他留出空间，隐蔽前进的他趁安东不备将敌人逐个拔出。曼蒂倒是不奇怪，丈夫确实枪法精准，可赫尔明白这不过是解决了一时的麻烦，他只好告诉曼蒂自己是为了给安娜筹钱才参与了一项见不得光的任务，选择假死，如今仇家已经上门，必须尽快逃离。即便是在续命前，赫尔也不是个好父亲，他不想愧对老兵，连忙在迎接孩子前做起功课。原来安娜一直希望爸爸教自己游泳，赫尔将此记在心里，开门迎接女儿。安娜就知道爸爸只是去了一个很远的地方，并不是不回来了，事不宜迟，必须带家人转移。可赫尔直到半夜才发现自己已经没有止幻药，面对曼蒂关于纹身消失的疑问，他只好回答是任务要求。曼蒂不知道什么涅槃仪，更不知道丈夫马克的躯体内是另一个人，现在找博士拿药已经不可能了，赫尔只能另寻他路。詹森教授已经去世，或许还有其他熟人，可回放录像的赫尔这才发现教授的婚戒与博士是同款。不仅如此，
詹森的得意门生正是奥尔博士。赫尔终于明白，是詹森占有了学生的身体，来让自己这样的天才活下去。他的遗孀菲利想必不知道亡夫还在世。马克的意识越来越强烈了，赫尔不知道自己还能坚持多久，根本没有什么续命副作用，止幻药只是为了维持意识植入。赫尔决定去找菲利谈谈，即便是在奔波的路上，赫尔内心的负罪感也很强，他害怕听见警铃，也畏惧家人的目光。当曼蒂醒来时，赫尔已经进入庄园，他假冒詹森教授的学生，试图从菲利女士那儿套取信息。老人很高兴还有学生记得他们，可詹森的研究资料已被带走，他只记得有一位名叫奥尔的学生常常会来看自己。赫尔的猜想得到证实，奥尔博士，准确来讲应该是詹森教授，被家中的电话吸引，他连忙来探视爱人，却被赫尔逮个正着。詹森对自己的所作所为并不羞愧，世上有那么多天才英年早逝，如果乔布斯能再活50年，天知道还能为人类做出何等贡献，将凡人的身体奉献给伟大的灵魂，他没有做错。赫尔当然可以指责自己是一个杀人犯，可是从更换身体的那一刻起，寄生者就已经在杀人了，毕竟身体原主的意识不会立马退散，只要吃上1年药抵挡下来，就能让他们彻底消失。赫尔一定也会干掉马克的，难道续命的富翁舍得自己的新身体吗？赫尔的大脑一片空白，只想押送詹森回到实验室，可詹森怎会独自前来？赫尔的身手终究还是比正主差了一点，可马克的意识不会坐视不管，就像关心丈夫的曼蒂一样，赫尔顿时战力大增，甩开保镖便主动出击。常人根本不是他的对手，只有死缠烂打的保镖还算厉害，好在曼蒂及时支援。失去左耳的保镖暴露了自己的真实身份，看来安东就算换了新身体也不是老兵的对手，安东身上的药正好能为失魂落魄的赫尔救急。走一步算一步，一家人再次开启了逃亡之旅。可曼蒂再也受不了谜语了，她渐渐发现丈夫有些不对劲，如果连女儿的生日都不记得，马克的身份值得怀疑。赫尔明白自己没有资格欺骗曼蒂，只好将真相一一交代。现实虽然残酷，但两位大人不约而同为安娜保守了父亲的秘密，当务之急是让母女俩安定下来，逃脱詹森的魔爪。赫尔还有海外账户，足够两人在海岛生活一辈子，但公共交通不安全，他的私人飞机也已注销。赫尔明白只有一个人能帮他。赫尔回到了这座熟悉的庄园，但老友马丁说什么也不信，死在自己面前的赫尔竟然变成了一个年轻人。好在赫尔早有准备，他递给老友的是普林顿街144号的地契，那是自己和马丁开发的第一个地产项目。赫尔如同放电影一般将当时的细节一一还原，马丁心服口服，确定老友就在眼前，私人飞机已经在准备。赫尔总算有片刻闲暇，他与安娜相处的时间不多了，如果要学游泳就选在此刻吧。赫尔从前缺失了克莱尔的成长历程，也无法照顾安娜，但至少现在他能做一名真正的父亲。曼蒂将这一切看在眼里，他多么希望马克还能相伴左右，他想听听丈夫的心跳，并在离开之前回忆那份真挚的爱。曼蒂常常感到恍惚，虽然赫尔是个陌生人，但眼前的这位男人的确带有丈夫的气息。赫尔也承认自己确实想要借马克的身份弥补自己对克莱尔的愧疚，他其实很为女儿骄傲，可现在没有机会说了。正当二人谈心时，赫尔突然发现自己很久没有听到安娜的声音，谁也不知道女孩去了哪里。收拾自己的赫尔掀开帘布，发现豪宅竟然遮掩镜子，难道这里也有认不清自己的复生人吗？夫妻俩连忙寻找起了安娜，好在女孩只是在玩耍。真正的问题在于马丁的小儿子已经病逝了，这个男孩是谁呢？赫尔直呼大事不妙，老友马丁也是詹森的客户，儿子是他的软肋，追兵肯定就在路上。可赫尔也明白马丁并不是坏人，他一定听信博士谎言，以为孩子的新身体是实验室培育的克隆人。马丁这才明白自己是在助纣为虐，他当即和赫尔分头行动，为母女俩争取时间逃出魔掌。马丁带着客人先行赶路，赫尔则决定留下断后。安东第一时间发现了异样，一场大战不可避免。赫尔不断变更车道躲避飞来的子弹，他体内逐步觉醒的军事素养让追兵难以招架，
可安东已经发现赫尔孤身一人，他决定分兵去追马丁。赫尔无暇顾及，只好从逃跑计划转为优先杀伤敌人，下车补枪显然是轻敌行为，赫尔就是在等这个机会。他快速倒车，用挂钩拖拽后车，追兵陷入射击死角。赫尔专心向前，与安东眼神对视，二人迎面而来，都死死踩住油门。可赫尔早有准备，他一个甩尾便释放后车，安东猝不及防，直直地撞在树上。追击战以赫尔的胜利告终，可马丁那边却并不顺利。曼蒂还以为过路车是好心人，不曾想对方也是詹森派来的追兵。等赫尔扫清敌兵，准备前往加油站与大部队会合时，只等来了惭愧的马丁。没人知道詹森会将母女俩带去哪里。赫尔终于明白，那张神秘名片之所以会出现，正是马丁想要报答赫尔的知遇之恩。可他未曾想到，詹森竟然是一个小人。好在马丁已经委托药厂仿制止幻药，配方非常清楚，只要救出曼蒂和安娜，他们都不用担心詹森的掣肘。但赫尔眼下并不打算吃药，他需要马克的回忆，需要知道那些身体被带到实验室前都看到了什么。果不其然，过往回忆一一浮现，赫尔苦思整夜，终于确认了秘密实验室方位，马丁名下的船正好能派上用场。赫尔未做片刻停留，实验室入口就在废弃仓库，可能是为了掩人耳目，把守力量并不多，赫尔迅速渗透回到了熟悉的实验室，半透明气墙正好提供掩护，他一路摸索找到了奄奄一息的安东。好消息是詹森还没对母女俩动手，坏消息是他被詹森逮了个正着，詹森已经找到了新客户，有人想要曼蒂的身体，小女孩虽然尚未匹配，但器官也能取出来用，如果不是防弹玻璃，赫尔真想干掉这个禽兽。生活有贫富，但人命可不分贵贱，詹森以为自己是天才，是改变人类历史的人，但实际上他只是下水道里的杀人犯。可话虽如此，赫尔还是被看守制服了。詹森相中了这副好身体，决定将其赐给安东，但在倒地之前，赫尔还吞下了一枚子弹，涅槃仪再次启动，可詹森教授百密一疏，当机器停止，他连忙上前询问，回答倒是不出詹森所料，可刚刚接收新身体的安东未免也太过精神了点，他戴上项链就准备找曼蒂算账，胆敢阻拦就别怪自己不客气。等詹森发现涅槃仪里的子弹时已经太迟了，身体接收没有成功，赫尔依旧是赫尔，胜利者起初见到母女俩还得装成坏人，可一旦干掉敌人，詹森就只能等死了。赫尔成功营救人质，气垫墙的隔音效果更是让他大杀四方，守卫们一个接一个被击溃，就算遇到阻拦，赫尔也无心恋战，他只想和詹森独处，和杀人魔算算总账。詹森还天真的以为自己能用止幻药要挟对方，直到赫尔大声念出配方，他才明白自己死到临头，唯有破镜而出的烈火能洗清詹森的罪孽。守卫眼见老大伏法，纷纷逃离，赫尔终于为无数受害者报仇。这次赶路依旧很匆忙，但赫尔不是在担心追兵，而是怕自己时间不够，他不知该如何与安娜告别，但马丁的船已经在等母女俩。赫尔还是回到了纽约，回到了志愿者服务中心，他装成富翁生前的秘书来向克莱尔交代遗嘱，其实赫尔一直为你自豪，他留下了一份礼物，不是没用的钱，而是一封信，信封里是赫尔想说却未曾来得及说的话。赫尔与爱女告别，并最后端详一眼，他孤身一人回到床上等待生命的终结。当马克醒来时，只看见亮屏的电脑，不论他信与不信，自己真的延续了生命，因为他遇见了一位高尚的人，遇见了一位看重生命意义而不是追求生命长短的人，这便是赫尔的选择。他安详地离开了世界，马克遵照留言指示渡海前往小岛，他会照顾好曼蒂，照顾好这位恍然大悟的妻子，这位父亲再也不会缺席任何所爱之人的生命。全篇完。换体的故事仍在继续，跟阿奏一起换到其中的世界看看吧。相信大家都听过一句话，人生最痛苦的事就是弥留之际才发现自己白活了一生。阿奏也无法评判这句话，但至少本片里的赫尔是一个十足的幸运儿，他虽然早早意识到了人生中的许多遗憾，但至死也未曾与爱女消除隔阂。富豪缺失的不仅是时间，是一个重回正轨的机会，好在赫尔还是获得了转机，不是重来，而是一个窗口，他窥探到别人的人生，
反过来也理解了自己，赫尔没有将生命建立在罪恶之上，他的选择是活得有意义。詹森教授固然有着划时代的生物学突破，可他未曾明白，天才也是属于时代的，延续生命可以造福人类，但那必须是社会的选择，技术和学说可以在一代代人中延续下去。詹森的巧取豪夺不过是在为自己的贪婪找借口。你又是如何看待涅槃计划的呢？欢迎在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好的，今天的航程到这里就结束了，阿 SO 要去为大家开发新航线啦，我们下个目的地再见 SO。